你是学生或者上班族，你有一台个人电脑，使用这台个人电脑的时候，它并不会扣你的电费。在这种情况下呢，你就可以利用你的个人电脑去挖，不管今天是笔电还是桌机，操作方法都是一样的。Hello， 大家好，我们今天一样来挖猫币。之前有观众在下面留言哦，有问我说要怎么样用 Windows 来挖这个猫币哦。但是在挖之前，我想要先讲一下，就假设说你那边是要正常缴交电费的地方啊，基本上你挖这个猫币，以目前的状况来看是挖不回本，除非说有几个例外，你可能家里有申请时间电价的，那你可以利用离峰的时候来挖，1度1.8块左右，那是挖得回来的。又或者是说，假设你今天是学生，住在宿舍里面，或者是说上班族，你在公司里面用电脑，不用额外的缴交电费，在这种情况下，你都可以用 Windows 来挖矿。而且挖猫币有一个好处啦，因为这个币刚出没多久，它的币价还没有就是明显的涨幅。一般的显卡，其实你挖到的颗数都蛮多的。我现在为各位试算一下，因为猫币呢，猫币它的算法是跟乌鸦币或者是这个 NEOX 这个它的算法一样，他们这个算法一样的，所以基本上他们的算力都一样。我们参考 RVN 的好了。假设你今天你的电脑可能3060 Ti 好了，3060 Ti，我们依照这个试算的网站来看呢，就是你算力是30.52，30.52可以一天可以挖多少颗猫币呢？30.52猫币哦，你一天可以挖大概将近快500颗的猫币，意思就是你一天可以将近挖大概10块钱一张卡。但是这个是在它币价还没有升起来的时候，大家可以想象一下，如果说它今天升到了一颗0.1美金好了，500的0.1美金是多少？500乘0.1，我们给它乘一美换算台币30块钱好了，就1500块，你一天就等于是1500块了。所以说呢，假设你的电费不用钱，你可以先把这个币挖着，先放着，对你也不会有任何的损失。好，那说到这边，我们就实际来操作一次吧。我们一样是跟其他的小币的顺序都几乎是一模一样的。我们首先第一步，我们要寻找矿池。矿池的话，我们可以用这一个网页去寻找。我们就点这里，我们就搜寻新的币，或者人家直接搜寻名字也可以啊。然后点猫币，就搜寻一个总算力最高的矿池，矿池费1%，还蛮合理的，可以就点进来。然后在左边这边找到猫币。因为我之前挖过，所以现在这边都有我的一些数据，但这些东西不影响。首先呢，我们点到猫币这边，我们按一下这个，然后密码我们给它设叉叉，密码设叉叉之后，我们可以寻找一下它的挖矿地址，挖矿地址在这边嘛。那我们也许可以先把它记录下来，我们先这整段先把它复制下来好了，复制。贴上，好，找到了矿池，那我们再寻找钱包。钱包呢，我们就用他们官方推荐的钱包，点进来，然后 Windows 点下去，它就会帮你下载下来了。然后下载下来，解压缩执行后，我们就可以把它开启。它开启之后，第一次开启的人，就是他一定会要你填写一些什么助记词啊那些的，就照着他的步骤走。然后他出来的助记词一定要把它记下来，不管是你用拍照还是用手写，还是把它存在你的电脑里面，一定要把它记下来。他之后还要你设定一组密码，那组密码你也要把它记下来。这样当你换电脑的时候，或者是说你这个程式坏掉的时候，你才有办法把你里面的钱把它救回来。然后都填写完成之后呢，这边记得要让它跑完，一定要跑完。跑完之后，它的币的余额啊，才会跟你实际挖到的是一样的。那我们这边就让它跑。然后在跑的时候，我们其实可以按隐藏，我们可以先去做其他之后的设定。
我们就进来这个画面之后，我们按接收。我们在标记这边呢，我们可能可以打一个 Windows， 然后金额跟讯息都不用填，我们就直接填要求付款，按下去，它就会生成一个新的地址给你。这一段地址，钱包的地址，复制。我们也要先把它贴出来，预备。好，那这个就可以关闭。然后如果你忘记复制到的话，你这边点2下，它还会再出来。好，那我们这边这个就把它放着，先不要关闭，让它就是与网络同步。接下来我们就可以进行到下一步了，找寻适合的挖矿软体。找寻适合的挖矿软体，我们如果今天是挖其他币的话，我们可能要去搜寻一下它的算法是什么算法。那它这个算法就是 KAWPOW， 我们可以搜寻一下，我们就可以知道有什么挖矿软体是支援这种算法的。其实这个算法还蛮常见的，所以基本上很多挖矿软体都有支援。然后可以从这其中里面挑一个你看着最顺眼的，也不是这么讲啊，应该说是挑一个你使用的最习惯的。像我使用最习惯的是 Gminer， 有些人可能是 T-Ray， 有些人可能是 NB， 都不一定，看个人。所以我今天就以 Gminer 跟 T-Ray 这2个挖矿软体来做演示，就用这2个挖矿软体实际的来挖猫币一次，让大家看看。知道了要用什么挖矿软体之后呢，我们就可以上去 Google 上面搜寻我刚刚讲 Gminer 嘛 ，Gminer， 就可以上 Google 上面搜寻 Gminer。然后第一个就是点进来 3.05 Gminer 现在最新的版本是 3.05， 点下去下载下来，然后载下来之后呢，我们解压缩，好了，解压缩完点进来，这边很多东西我们可能会看不懂，我来说明一下。这上面这几个呢，就是他自己预设好的，就是挖矿的方式。我们现在要挖的这个小币，它一定不会有，所以我们就是要自己新增一个。要怎么新增呢？我觉得最简单的方式就是你可以从它相同算法的这里面给它复制一个起来，贴上。然后贴上完了之后呢 ，NEWC 猫币嘛。对不对？改完名字之后呢，我们对这个按右键编辑，编辑打开来之后呢，第一个这个是算法，我们不用动，因为算法就是 KAWPOW。然后第2个 server 的话呢，就是找到我们刚刚复制下来的这个，我们把它复制，把这串覆盖掉，贴上。好的，然后再来是钱包地址，钱包地址我们一样复制，把它贴上。好了之后按储存，就可以关掉了。接着储存完毕之后，我们再开启这个刚刚你编辑的档案。好，它现在已经有抓到了，已经正在挖了。它的算力跟它的功耗、温度都出来了。接着呢，我们要做的就是超频。超频就是打开我们的一个微软的一个后览器。这个下载连结我会放在说明栏里面。接着打开之后呢，我们就要先大概设定一下，因为我现在有开萤幕录影的关系所以说它现在也没有办法压得多低，因为我电脑上面只有1张显卡，所以我现在必须开着录影，边开边挖矿，所以说我这个数值不会说到很好。这个算力大家可以去参考一下一些其他的网站上面所提供的算力是多少，可以参考一下。像1660S 呢，1660S 它这种算法的算力可以到
到14.37，但是光耗会到113瓦，大家可以再去调整一下。然后我们可以点进来看一下，这是它大概的超频数值啊。我们先照着它这上面操作看。好，这个是 Gminer 的部分，那我们就直接先把它关掉。刚刚说还要再示范一个 T-Ray，一样先把它下载下来。下载下来之后解压缩，解压缩完之后打开，一样看到很多的挖矿软体，我们找一个同样算法的去修改就好了。RVN， 哇，它这边是连矿池都帮你设定好了，没关系，我们一样复制一个起来，贴上。我们一样直接修改 NEWC， 修改好之后按编辑。在前面这边都不要去改它啊，我们就直接改一样算法，不用动。矿池的地址，矿池地址一样用我们刚刚的这一个复制。贴上，这是钱包，复制，我们到这里就好了。贴上，好，按储存，储存完就可以关闭了。好，关闭之后执行它。好，可以看它有在跑了。当它执行一阵子之后呢，我们必须要去检查它的算力有没有进到矿池里面。要怎么样检查呢？就是找到我们刚开始设置的这个矿池，这边会有一个钱包搜寻，就把刚刚的这个钱包复制贴上来，就是这样，这样它算力就进来了。这样是不是很简单啊？当它挖了一阵子之后呢，就是说它会出金。出金的时候，你就是看你这边的钱包这边，看你这个钱包概述最近的交易，它这边会出金，不管多少，它1个小时会出一次，1个小时会出一次。所以当你开始挖之后，你下1个小时的整点，你过来看一下，看它有没有确实进到你的钱包。如果有进来，就代表说你的设置都没有问题。如果没有进来，那你就要检查一下你的钱包位置有没有打错。好，最后我还是要再说一下，这种方式挖矿呢，基本上它没有办法就是挖得过你的电费，除非说你利用时间电价离峰的时候去挖，或者是说你是学生或者上班族，你有一台个人电脑，使用这台个人电脑的时候，它并不会扣你的电费的这种情况下呢，你就可以利用你的个人电脑去挖，不管今天是笔电还是桌机，操作方法都是一样的。只是如果用笔电的话，要注意一下，就是散热就对了，因为笔电的独显呢，它散热会做的没有像桌机这么好，就是你的功耗可能不可以开得太高。基本上假设你是3060 钛的话，可能一天你可以挖个500颗，500颗，一天500颗，1个月就15000颗，15000颗你就好好的把它存着，等到哪一天涨了之后，涨到1颗到0.1美金，甚至到1美金的话，那你就赚翻了。好，如果你喜欢这支影片呢，欢迎订阅、分享、按赞，并且分享给你一些在上班族，或者是分享给你的室友，有这一个赚钱的小技巧哦。那我们下次见，拜拜。